在纽约参加联合国大会的欧盟国家外长周一开了一次闭门会议，专门讨论了澳大利亚撤销同法国的100亿美元潜艇订单，转而与英美合作的事件。与会国家外长对法国表达了团结和支持。欧盟外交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利在会后表示 ，IUKUS 成员国的做法以及在印太地区加强同欧盟合作的呼吁背道而驰。欧盟对这一消息十分意外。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作为欧盟成员，法国受到如此对待是令人不能接受的。我们想知道这是为什么，到底发生了什么？美国总统拜登今天在联合国大会总辩论演说时说，美国反对强国支配弱国，但不会寻求新冷战。即使我们在其他方面有严重歧见，美国仍准备与愿促进和追求和平解决共同挑战的任何国家合作。哈萨克斯坦数字发展、创新和航空航天工业部部长穆辛表示，哈萨克斯坦国际电话区号由7变更为997。穆辛称，苏联解体后，哈萨克斯坦和俄罗斯共同使用+7国际电话区号。去年开始，哈萨克斯坦为取得新国际电话区号开展了相关工作。根据计划，哈萨克斯坦将于2023年1月正式启用新国际电话区号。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正准备向月球发送机器人寻找水源。与此同时，在地球以外上寻找生命的工作仍在继续。美国宇航局火星探测器从火星收集的岩石样本中的盐分表明，这颗行星上存在生命的痕迹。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在第76届联合国大会一般性辩论的讲话中称，我们正处于深渊的边缘，正朝着错误的方向前进。据报道，古特雷斯说道，我是来敲响警钟的，世界必须觉醒。加拿大星期一举行议会选举，直至星期二凌晨的点票结束显示，总理特鲁多所属的自由党再次赢得议会最多议席，这意味着他成功赢得连任，但是没有获得控制议会所需要的170个议席。塔利班发言人穆加希德在阿富汗首都喀布尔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宣布，喀布尔机场的技术工作已经结束，将很快开放国际航班。